韩先楚是一个十分枯燥无趣的人。有一次，韩先楚和儿子一起下棋，下着下着，他发现自己走错了，竟然要悔棋。儿子的原则性很强，坚持不让。韩先楚生气了，大吼一声：“你也敢跟老子作对！”说完就把棋盘给掀翻了。韩先楚的脾气为何那么大呢？这还不是那些坏人闹的。堂堂的福州军区司令员无法工作，韩先楚甚至想辞职。秘书劝他说：“你辞职了，福建就能稳定吗？天下就能平安吗？这不是你一个人的问题。”韩先楚就提笔给军委写了一封信，既然不能辞职，就请长假吧。家人劝韩先楚去钓鱼，钓鱼可以修心养性。韩先楚去了南京找老大哥许世友，南京军区司令员许世友非常欢迎韩先楚，他们便一起来到河边准备钓鱼。韩先楚放下钓竿，刚要坐下，许世友却从车后拽出一张大渔网，用力往河里撒下去。韩先楚问许司令：“不是说好了钓鱼吗？你这是干什么？”许世友说：“钓鱼要看结果，不看过程。你那么慢腾腾的，能钓几条鱼上来？”韩先楚说：“老话都说吃鱼没有钓鱼香，这功夫全在一个钓字上。”对此，许世友并不苟同，他性格刚烈，是个粗汉子，哪有作性？这就好比打仗，许世友的风格是风风火火，猛打猛杀，韩先楚却往往是出奇制胜，善于智取而不是硬攻。许世友对韩先楚说：“你要是能把张春桥这条鳝鱼眼钓上来，我就坐下来陪你钓鱼。”这话说的让韩先楚听得心内一震，他觉得许司令说的有道理。都知道许世友和张春桥有很深的矛盾，互相看不上。许世友还做打油诗嘲讽张春桥，可他们不是也能和平共处吗？许世友就没有撂挑子走人，而是依然担任南京军区司令员，与狼共舞。这是一种过人的政治智慧，在这一点上，韩先楚还真得向许世友学习。韩先楚果然耐下心来，像老和尚那样纹丝不动地坐着，静静等待鱼儿上钩。老大半天过去了，还真的钓上了一条不小的鳝鱼。当然了，那不可能是张春桥。许世友说，鳝鱼眼只是一个不雅的比喻，发泄一下心中的愤怒而已。不久，韩先楚接到通知，要进京开会。据说毛主席发话了，这次会议朱老总要参加，徐向前要参加，韩先楚要参加。毛主席没有忘记他的这位爱将，关键时刻还是毛主席保护了韩先楚。这次会议上，毛主席和韩先楚握了手，韩先楚心里热腾腾的，很快终止了长假，重新工作，坐镇福州军区。